选我。你准备好酬金了吗？这绝对是笔物超所值的买卖。姐的字典里没有输字。选我，你准备好酬金了吗？小女子初来乍到，请多关照。这可不是玩具枪，这是超级无敌机关枪。我喜欢我的武器，你呢？小女子初来乍到，请多关照。喝酒，舞刀，人生之快是也。我同所有少女一样热爱红色，却独独厌恶战争的血色。去哪儿不重要，有酒就行。哼，想生我甘宁还早100年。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，陆地上的朋友？嘿，想我了吗？我为自己而战，你想挑战我的领地，还是挑战我为自己而战？成大事，万不可拘于小节。弱肉强食，成王败寇。成大事者，万不可拘于小节。希望你喜欢我弹的曲子。我想，我应该是双鱼座的，音乐也是可以伤人的哦。希望你喜欢我弹的曲子。谁也掩盖不了我的荣光。找到适合自己的位置。亚修卡才不是坏精灵，修卡奇鲁亚库萨达，这可是高级的精灵语。我的一生都在追寻诸葛，我的挚友，昔日明艳美好的桃花，一想到能和他一起并肩作战，我的琴声为败者而奏，我只为胜利而战。无归来之日，便是苍你可比我父亲要有眼光。我看到了燃起的战火，那是对鹰。你知道吗，盔甲下藏着的糖果。我的权杖不为战斗，只为和平。博弈是王者血脉里的天性。我的意志永不消亡，天堂向左，骑士向右。我并不喜欢战斗，但我有需要战斗的理由。
断罪之刃，仅此而已。我必化身光明，历任所向皆为邪祟。老子在监狱的编号是233，为什么他们看到了都在笑？我是花果山水帘洞美猴王齐天大圣孙悟空，500年前大闹天宫的那个。我不愿伤害静怡，死亦不愿。余威，我希望你的余生都有蔷薇相伴，永远幸福安宁。本当の罪に目をそらすこと、誰も信じられなくなることだ。エルザ・スカーレット、マイル。愿你不凡小爱，小爱会在这里一直陪着你。等待指令。叫我吗？请您吩咐。关于我的身份，那是一个秘密。想不想看看最神奇的魔术？嘘，我想我发现了一个新情报。地爆日报，绝妙的主题。每分钟都有新的罪恶在发生，害怕了，那就对了。我的朋友，只有锤子和火炉。无法铸造武器的。辛达给你讲个故事哦。啊，故事讲完了。好想跳到月光湖里洗个澡。圣盾的制裁吧。盔甲要比洋装更适合我。
对待野兽要温柔，对待敌人嘛，哼哼。命运由自己做主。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 Kitty 猫吗？成为在下的猫奴吧。现在可是六打五，这买卖稳赚不赔呀。我代表永生，面对死亡吧。他们唤我为背叛者，在我眼里，翩翩蝴蝶听父娘的吩咐。凡事不能只看表面，很美，也很危险。永战争，天地战争。而动，存活比死亡更有价值。爱冒险，爱竞技，我是泽斯特，我为自己代言。别管我是从哪儿来的，这不重要。动作一定要炫酷。你看不惯我，又抓不到我。我跳，我跳，我跳跳跳。小兔子跳啊跳，大耳朵摇啊摇。嘿嘿，我的朋友，你准备好冒险了吗？准备好与老夫一起闯呗？想知道新鲜出炉的八卦吗？嘿嘿嘿，我的朋友，你准备好冒险了吗？准备好与老夫一起闯荡天涯了吗？我便是法度，我就是正义。我已经部署好了一切，心慈手软，那不是我的作风。所向披靡，无所畏惧。我是最坚实的壁垒。这战场上啊，还是要靠实力说话。不要这么严肃，你需要一点疯狂。谁也不能阻挡我的成王之路。没有梦想的人和傀儡有什么区别？喝今天的酒，让明天做梦去。让我来终结你的痛苦。我的意志来自深渊。
苍天已死，太平当立。我的愤怒如影随形。喂，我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接受护林一族的恩赐吧。天若惊鸿，宛若游龙。美人儿谁都喜欢。再看，小心你的魂儿都要飞走了。我是一名机械师，很了不起的那种。享受我炮台的威力吧！冲锋陷阵，在所不辞。我愿为正义奋战到底。我绝不会放过一个恶人。我的刀锋伴随我的意志。我就是那红脸的关公。我的刀锋伴随我的意志。人中吕布，马中赤兔，说的都是我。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千军万马一将在，探囊取物有何难？我必誓守你的荣耀。我向来剑无虚发，把胡子剃了，我也是个帅大叔啊。对愚蠢的人说再多都是无用的。冷吗？哼，那就对了，希望他们比我想象的聪明一些。对愚蠢的人说再多都是无用的。既然你选择了我，那咱们就是兄弟了。分明，水流在汇聚、流动、泛滥。我什么都不需要，只要海水就够了。等着刮目相看吧。我与孤独为伴，孤独会保护我，这个世界会把弱者啃得尸骨无存。每个人都有脑子，看我的和给这乾坤台加四个轮子，如何？战矛所指，胜利所在。别在瞄准时浪费时间。如果你不想变成一只刺猬，战矛所指，胜利所在。
别在瞄准时浪费时间。面具之后还是面具，以鲜血祭奠亡魂。犯我城池者斩！别逼我发疯，你可挡不住。只有我的盾才能挡住我的矛。等等，犯我城池者斩！一个猎人最重要的就是耐心。让我们来场痛快的较量。我天生就是个战士。一个猎人最重要的就是耐心。兄弟同心，其利断金。两把枪合起来叫做忠义，战场上容不得半点犹豫。一切尽在掌握。燃烧吧，地狱之火！任何事我都得心应手，特别是火。双刃五路计，刀锋乱残云。让他们见识见识，什么叫真正的霸王。武力能解决一切。来，笑一个吧。命运从不会眷顾傻瓜。谁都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来，笑一个吧。命运从不会眷顾傻瓜。忠王，孟获在此。想尝尝俺的熊掌吗？俺是一个英雄，不是狗熊。小姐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最后的胜利者一定是本小姐。算你有眼光。本小姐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想见识真正的力量吗？只要说典韦来了，那些小屁孩吓得皮糙肉厚，说的就是我。想见识真正的力量吗？我与雷同行，我的表现自然是全场最佳。究竟是我在换雷，还是雷在换我？真是个哲学问题。